咳嗽这一个病可以说是肺系疾病里面一个比较大的病种。所谓比较大的病种体现在这么几个方面：第一个，内容比较多；第二个，考点比较多；第三个，临床是一个常见的疾病，或者说咳嗽跟西医相关的疾病，在我们临床上非常非常多见。而中医有关的一些咳嗽的理论和它的方法，在临床上确有奇效，或者说效果非常非常好。所以我们要把这个咳嗽这个病呢的一些基本内容要好好掌握。第一个概念，咳嗽这一个病的概念，咳嗽可以说既是一个症状病名，又有一些需要掌握的地方。所谓咳嗽，它的基本概念就是说，是指肺气上逆足生，克吐痰液的这样一个病症。肺气上逆有声音咳出来，但是还要吐痰，就是两个症状，咳痰。那么在这个概念里面呢，一般来说，请大家记住，有声无痰为之咳，有痰无声为之嗽。而一般痰声并见，难以分开，所以咳嗽并称。不过在某些情况之下，鉴别是咳还是嗽有比较重要的意义。如果这个人仅仅是干咳，没有什么痰的，在辩证的时候啊，往往是肺气不清，肺有热，肺气不清而导致的。如果这个病人是以嗽为主，叫做因痰而嗽，这不要咳，但是因为有痰，我要把它咳出来，因痰而来咳嗽，往往是一个皮家有湿，属于痰湿症，属于一种痰湿内蕴或者痰热症。而干咳呢，往往是肺家有火，是属于气火症、阴虚症或者有一些燥咳。所以我们在临床上区别这一点呢，在某些情况之下有比较大的一个临床的指导意义。这个教材后面应该有一个文献摘要，请大家看一下。在文献摘要的第一个里面，叫《保命及咳嗽论》。咳为无痰而有声，肺气伤而不清也；嗽是无声而有痰，皮是动而为痰也。这两句话是蛮经典的，说明在我们辩证的时候，要辨一下干咳或者是以咳为主，还是痰嗽是以痰为主。在我们咳嗽的辩证里面，在西医里面，他认为咳嗽这个情况，就是说有干性咳嗽和湿性咳嗽、痰性咳嗽。干性咳嗽西医称为叫做刺激性咳嗽，它没什么痰的，因为其他的原因。特别是干咳，我们更加要重视，在某些情况之下。所以我们说咳嗽的基本概念呢，我们要这样的理解。那么我们说咳嗽是肺系疾病的常见的一个症候，我们教材上是主要症候之一，是一个临床的常见病、多发病。这里又提到了一个肺系疾病，实际上肺系疾病，肺系这两个字出现在灵书里面。肺系的概念包括喉、气道、鼻等等，包括了可以概括了我们西医里面的呼吸系统的一些解剖的内容在里面。这个呢，我们做一个基本的解释。在严格里面，我们《内经》的两段原文要请大家记住。《内经》讲了不少东西，实际上讲了什么呢？第一个讲了病位，病位在肺。第二个讲了外邪和脏腑功能失调都可以导致咳嗽，所以有两句著名的话，就是都是在《素问》科论和《宣明五气论》里面的。《宣明五气论》里面讲到五气所病，肺为咳，就说明咳嗽主要跟肺有关系。而同时素问科论又提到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说明其他的脏腑功能失调影响到肺，仍然可以导致咳嗽。
因此，我们曾经出过一个复习思考题：你怎么来理解肺呢？咳嗽呢，离不开肺，也不止于肺，不仅仅是肺，这么样来理解？也就是说，咳嗽主要跟肺有关系，但是其他脏腑有病变，影响到肺也会咳嗽，而且还跟外邪有关系。外邪犯肺，皮毛先受邪气从其合，然后出现咳嗽。内经的第3点临床特征，肺咳之状，咳而喘息有声。然后它有一些症状分类，在症状分类里面，内经的症状分类可以说是最早的分类，但是它的分类呢是五脏六腑来分的，它有五脏科，有六腑科。比如说五脏科，肺咳之状，咳而喘息有声，甚至唾血。比如说还有讲到是胃咳之状，咳而吐长虫，咳嗽的时候会吐蛔虫，这是胃咳。还有小肠咳，小肠咳状，咳甚使人遗溺，使人小便失禁。那么最近有一些人在研究五脏六腑科，以及来补充它的一些相应的治法，能不能对咳嗽的治法更加来充实，这也是一个研究的方向。那么这个前面的人对五脏六腑的科研究的不是太多，所以在内经里面有关它的病位、发病的道理以及症候的特点和分类已经有了初步的论述。诸病源候论有10科这样的称呼，有这样的名称，比如说五脏科之外还有风科、寒科、痰科等等，但名目繁多。这是我们内经里面要请大家掌握的2句话：五气所病，肺为咳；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多肺也。以及我们这个要掌握的。然后后面严格里面我们说诸病源候论有10科，但是太繁琐了。鲁门氏清合兼六书指出6气皆令人咳。那么这个在病因里面我们还要提到，实际上这个合兼六书这句话呢，请大家也画一个重点符号，就是讲到了外感咳嗽有哪几种可以导致寒暑燥湿风火6气皆令人咳，风寒主燥火都可以令人咳嗽。而我们还要记住的一点就是张景岳。张景岳看到前面分类，内经有五脏六腑，然后乳门氏清有10科，然后后面诸病源候论有10科，乳门氏清也有很多的分类。张景岳很简单的说，就把它分成外感和内伤好了。这个分类非常简明扼要。他说咳嗽只有2症，什么2症？一个外感，一个内伤。所以目前为止，我们咳嗽的分类来治疗，还是按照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来治疗的。而我们现在知道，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这是2类性质完全不同的咳嗽，在我们的临床治疗上完全不同，在涉及到的一些西医的疾病上面也完全不同。所以张景岳这个分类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也是非常非常有道理的。那么我们的教材上还提到了一些治法，我们这个一般了解。比如说张仲景用麦门冬汤，那么景岳全书呢用发散的方法，医门法列，这是于家言、于昌的，他对燥邪引起的咳嗽有很多的论述。于家言我们知道这是清代的一个医家，他有一个书叫《医门法略》，讲到很多的相关的内容，不错的。还有一本书叫做《寓意草》，他写的非常非常精彩，对临床还蛮有指导意义的，而且这是一个比较小的一个册子，大家有时间可以看看。那么一天师呢又提到了就是咳嗽有各种各样的治法，那么对临床有一定的指导意义。所以在严格里面呢，我们要记住，第一个记住内经的论述，内经认为五气所病，肺为咳，五脏六腑皆令人咳。第二个我们要记住张景岳把它分成外感内伤2类，这对后期对我们目前现在的临床有比较大的指导意义。讨论范围我们给大家稍微聊一下子。从中医的范围来说，是以咳嗽为主症的一个病症。涉及到的西医病症有慢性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慢性咽喉炎，这是一类疾病。慢性支气管炎大家都很清楚，我们可能西医内科马上要学了。急性支气管炎是以咳嗽
有咳痰，有的一些上呼吸道的症状。慢性支气管炎，那么这种支气管炎经常发作，或者是每年发作2次，每年发作每年发作2个月，连续2年，或者每年有连续发作3个月，称为慢支。那么慢支这样一个疾病呢，实际上还是蛮头大的。我们知道有一个病叫老慢支，是讲的老年性慢性支气管炎。因为慢性支气管炎或者老慢支，它也属于我们 COPD 这样一个范围，就是阻塞性肺病这样一个范围。那么阻塞性肺病呢，它有一个什么特点呢？它这个逐渐的发展会形成一种渐进性的不可逆的病理改变，最终形成肺气肿，最终形成肺心病。所以多少年来老慢支的防治啊，一直是我们国家的防治的一个重点。因为它会使很多的人丧失劳动力，甚至丧失支持，丧失那个生活自理能力。支气管扩张现在已经比较少见了，它是一种由于气道由于支气管的慢性炎症或者炎症细菌感染没有及时控制而引起的一种和病症。支气管扩张有2种类型，一种叫囊状扩张，一种叫柱状扩张。在我们 X 线上，柱状扩张其实是看到一个小柱子一样的一些情况，囊状扩张更加严重一点，它会像在 X 片上有一种卷发样的阴影。支气管扩张最常见的表现是咳嗽、咳脓性的痰、经常性的咳血，最终也可以引起肺气肿，引起肺心病。而且支扩的卡血、咳血啊，有的时候治疗起来还是蛮棘手的，它常常呈现一个复发性。那么，特别是在支扩合并有细菌感染的时候，它往往是混合细菌的感染，对抗生素有一定的耐药性。那么还有一部分慢性咽喉炎，这是以咳嗽为主症的一些表现。那么实际上这里面我们还说应该包括要注意到某些的肺癌，也可以以咳嗽为主要表现，在这一个范围里面。那么其他的一些疾病，兼有咳嗽的和本病互相参照。其他疾病，比如说风热感冒、肺痈初期，它都有咳嗽，表现为一种风热的咳嗽或者痰热的咳嗽，但是要看看是不是还跟其他疾病相关。风温后期肺痨都表现为肺阴亏耗，它也有咳嗽，但是你还参照一下风温和肺痨的治疗的法则，来互相参照